大家好，我是佛州的韩蕊。之前的视频给大家演示了一下如何拆解和组装 L 级的电烘干机，相信大家已经对电烘干机的构造和原理有了一定的了解。下面我再给大家介绍一下烘干机的常见故障以及检测方法。我们最常碰到的故障，也就是这个变形蹭滚筒。这时候我们就需要用到我们各种造型的木头跟胶球处理的时候，一般建议木头在这边用胶球这么敲，或者是或者上面一个地方，在上面变形了，再顶着上面从下面往上敲，基本就是一些钣金的工作。再有一个地方呢，就是这个电机的这种弹簧片脱掉了，这个电机松掉了。这样一个是铜，它也可能不转；第二个也可能会造成很大的噪音。再一个就是这个排风扇，有的时候这个地方会造成变形，之后，这个扇叶会摩擦这个里面。像有的时候我们那个烘干机不工作、不加热或者不启动，我们可以着重检查这个保险，这个过热保护开关，然后这个保险，然后还有这个开关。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如何测试这个几个保险和这个热保护的开关的好坏。这时候我们需要用到万用表，用它的风铃档来测试它是否是好的。比如我们测量这个保险，一个表笔接一个触角，你可以听到它的声音，它就是好的。这个热保护开关也是一样的道理，测量它的两边，大家可以听到，电阻基本是0.5欧、0.6欧，基本就是没有电阻。这个保险也是一样的。对，如果哪一个不通，就是烧掉了，大家找一个同型号的换上就可以了。这可以在亚马逊或者是我们通过我们的供应商来订购，这个很便宜，几块钱一个。我们经常能够碰到的故障还有这个桶在运输过程中，这个地方转过之后，这个容易脱落，因为这些铁皮都很软，在运输途中如果撞击到它，这个地方很容易给它撞破，然后它就会脱落成这样子，这也会弯曲，这就掉下去了。掉下去之后会造成这个空气，它加热之后，这个空气没办法吸到这个桶里面去，你可能感觉到那个桶里面不热，但同时呢，它又在加热。还有的时候，这个排风管会脱落，这个桶它掉下来的效果就是这样子。它掉下来之后，这个热空气会造成热空气排不出去，这里面会过热，因为它会过热，造成这个保险烧掉，会造成我们的机器不加热或者是不能启动。大家还常碰到的一个问题就是烘干机，你选择程序之后，一按启动键，它那个启动键一直闪烁，但就是不工作。这个原因，这种情况一般都是机器没有感应到你把门关上了，所以它就不能启动工作。只有你在门完全关好的时候，它才能够工作。这个门上面这个位置是一个门开关的一个感应器。你按下去，它就会通知机器，我这个门已经关上了。
你松开，它就告诉你门打开了。所以呢，如果机器不能启动，你按启动键的时候，它那个灯在闪烁，一般都是这个线没有插好，或者是这个开关换掉了。大家可以把这个检查一下，它后面这个线有没有接好。如果线接好了，可以尝试换一下开关。如果换了开关还不管用的话，有可能是就是主板的问题，大家可以更换一块主板试一下。大家还经常碰到的一个问题是，烘干机工作运行一段时间之后就停止工作，比如说运行几分钟。因为我们这个 LG 的烘干机它也是自动，如果是 Normal 模式的话，它是自动根据你衣服的烘干程度来决定运行时间。如果它判断你的衣服已经干了，它就不再继续工作。它是根据什么判断呢？我们这个烘干机它有一个湿度感应器，就是这个2根这种铁条。这就是它的湿度感应器，这是它的接头。如果出现这种故障，大家可以检查一下这个线有没有插好，有可能是厂家组装或者是什么原因这个没有插好。然后如果还是不行的话，大家可以更换一个这个湿度感应器试一下。这个湿度感应器它其实是一个电容，就是根据湿度它的电容值会发生变化。大家可以用腕表测量一下这两边的电容值，然后如果你拿湿衣服在这上面一蹭，这个电容值就会变化，就会变大。如果你湿衣服拿开，它就会变小。所以呢，只有你的衣服蹭到这个地方之后，它机器才能知道你的衣服的干燥程度。所以呢，如果你那个滚筒里面衣服太少，它没有摩擦到这个地方，它很有可能它就会认为你的衣服已经干掉了，它会很快就停止。我们在客户家经常碰到问题是烘干机不热，很有可能就是它的线接错了，或者它家里的电压有问题。这时候我们就检查一下它的接线，告诉客人这个颜色一定要匹配，白色的接白色的，红色接红色的，黑色接黑色的。我有一个视频专门讲到如何接线，如果大家需要可以去看一下。如果线没有接错，我们就需要检查一下客户的电压，量一下它这个白线跟红线之间是不是120伏，白线跟黑线是不是120伏，然后黑线跟红线之间是不是240伏。如果它电压有问题，机器可能会造成机器不加热。每个品牌的万用表它使用方法也不一样，像我这个它有这种 A 的就是测电流的， V 的是测电压的。看到这个2极管跟这个一个喇叭的形状，这就是还有这个欧姆，这就是测电阻的。我们常用到的就是一个测量电压，一个测量电阻。现在我们把它打到这个电阻档。我这万用表它这还有一个选择键，现在是可以看到它是测量电阻，它是欧姆，然后你按这个选择键可以切换到风鸣档。这个地方大家可以看到它变成一个这种喇叭形状。这时候我们可以接触一下2只表笔，试一下这个万用表是否工作正常。如果它发出这种风鸣的声音，说明就是正常的。如果你测量一个电子器件，测量它是否正常导电，只要比如我们拿这个螺丝来说，你只要测试用这个表笔测量这个元器件的2端，它只要能够发出声音，就说明这个元器件是好的。大家可以看到。